他在南方搂着腰，你在北方穿着貂，我可不一样了。这一周可把我忙活坏了。我在天津市穿了脱，脱了穿的。周一半休，周二刮大风，周三地震，周四羽绒服，周五呢下雪了。我这是一周体验了漫天风雪，6日呢还带颠勺了。哼，这叫嘛呢？